足家国，安博是您值得托付的房屋贷款专家。安博金融。北师最高楼 Metrotown 66层卓越之作即将登场，扫码注册。大家好，今天是温哥华时间5月23日，欢迎收看第二期港湾播报，我是 Cherry。加拿大特别报告员前总督约翰斯顿今天建议，不需要对外国干涉加拿大政治进行公开调查，需要进一步的公开程序来解决与外国干涉有关的问题，但不应该也不需要进行单独的公开调查。这位81岁的前总督在周二提交的一份报告中表示，约翰斯顿于今年3月由总理特鲁多任命为外国干涉问题特别报告员，以回应对中国政府干预的争议。过去2个月，约翰斯顿一直在审查文件并采访政策制定者。虽然他不建议进行公开调查，但约翰斯顿在报告中表示，他确实发现了从安全机构到政府的情报沟通和处理方式存在严重缺陷。约翰斯顿说，他将继续他作为特别报告员的工作，直到10月举行听证会，寻找解决这些缺陷的方法。他说，他将在今年晚些时候提交第二份报告。约翰斯顿说，公开程序应侧重于加强加拿大的能力，以发现、阻止和反击外国对我们选举的干预，以及这种干预对我们民主构成的威胁。约翰斯顿说，我认为基于事实，政府没有采取行动的说法是不公平的，但是政府机构需要大幅改进，以应对不断演变的外国干预威胁。此前，环球邮报和环球新闻援引被署名的国家安全部门消显示的话，报道了北京方面的一系列影响和干预行动，特别是在2019年和2021年大选期间，涉及试图恐吓和影响国会议员、资助候选人，以及在加拿大各地运营所谓的警察局来恐吓持不同政见者。约翰斯顿说，虽然外国干涉的威胁是真实的，渥太华应该解决这个问题，但他在审查了相关情报后发现，许多媒体对这个问题的报道都是误解的，缺乏上下文背景。约翰斯顿特别批评了国家安全泄密事件的幕后黑手。约翰斯顿说，任何负责任的情报专业人员都知道泄密的破坏性和威胁性，当务之急是尽一切努力找出并追究泄密者的责任，不能排除恶意。皇家骑警正在调查泄密的源头。约翰斯顿还批评了加拿大安全情报局和通信安全机构与联邦政府共享情报的方式。约翰斯顿说，这些材料被传播开来，但没有人知道具体是谁收到或读了它们，这意味着可能有情报被发送给各种消费者，但它并不总是真正被消费。所有反对党都呼吁对外国干预选举进行公开调查。自由党政府表示，如果约翰斯顿建议，就会这么做。公开调查将举行公开听证会，传唤证人并提交报告，由一名前法官领导。但约翰斯顿表示，他认为调查不是解决外国干涉和情报问题的最佳方式。约翰斯顿说，领导公开调查的人不可能比我已经掌握的更多，更了解谁知道什么，什么时候知道，以及对情报做了什么。重复这种努力没有成效，而且会导致拖延解决问题。约翰斯顿补充说，情报的敏感性会给公开调查带来困难，而且他发现政府没有犯下任何不当行为。约翰斯顿说，我发现的失误涉及沟通和处理情报信息方面的重大漏洞，并不是总理、部长或高级官员忽视情报或建议。通过公开调查对具体的媒体指控进行进一步的审查，不会提高我们修改这些安排的能力，也不会增强我们发现威胁和反击外国干涉的机构能力。根据加拿大统计局的一份报告， BC 省、新斯科舍省和新布伦瑞克省在外省居民或非居民投资拥有房产数量方面占据了加拿大最高比例。根据统计局关于加拿大房地产投资的数据显示， BC 省 2.7%， NB 省 3% 和 NS 省 3.8% 的省外投资者比例更高，高于安省 0.5% 和曼省 1.4%。 与此同时，拥有三处或更多房产的省内投资者比例在安省为最高，为2.9%，在 NB 省最低为1.6%。加拿大统计局早些时候的报告显示，到2020年初，在所追踪的5个省份中，至少有20%的住宅房地产为投资者所有。这5个省包括 NS 省、NB 省、安省、曼省和 BC 省。在这项调查中，投资者被定义为拥有至少一处不用作主要居住地的住宅物业的人。
该类别包括商业和政府实体以及居住在其拥有财产的省份以外的人、非居民业主、多物业业主和拥有多个住宅单元但不占用该物业的人都被计算在内。加拿大统计局的最新报告发现，已定居的移民被归类为2010年之前来到加拿大的人，在投资者中所占的比例高于他们在人口中所占的比例。在一项值得注意的发现中，该报告称，在纳入参考研究的所有五个省份，移民投资者持有的财产的评估价值往往高于加拿大出生的投资者，尽管他们的收入往往较低。这至少可以部分解释为移民投资者更有可能在人口普查较大的大都市地区拥有主要住所，那里的评估价值往往高于一个省的其他地区。例如，在 BC 省，移民投资者持有的总财产的平均估价价值为220万元，而加拿大出生的投资者则略高于160万元。与此同时，加拿大出生的投资者在 BC 省的平均个人收入为105000元，而移民后的平均个人收入为8万元。在安省，以移民的投资者持有的房产平均为129万元，加拿大出生的投资者持有的房产平均为89万元。与此同时，加拿大出生的投资者平均个人收入为10万元，移民者平均收入为8万元。此外，加拿大统计局报告称，55岁以上的居民在投资者中所占的比例高于他们在各省人口中所占的比例。据统计局的报告 ，BC 省的数据来看，全省投资类房主占全省业主的比例近10%。加拿大统计局将在 BC 的大量投资者归因于密度的增加形式，例如带有二级套房或后巷屋的独立屋、复式或三联式住宅等情况，都被视为拥有投资单位。到2020年，大约12.5%的温哥华业主和12.2%的维多利亚业主属于投资者。来自魁北克省的一个女子此前在网上转账的时候，把自己辛苦挣来的一笔钱转给了错误的账号。原本她以为这只是一个简单的失误，没想到讨回的过程却如此的艰难。据 Global News 报道， Lydia 回忆说，去年十月的时候，一个催债公司向他的一个亲戚追款，当时他决定帮助这个亲戚先把钱还上。他通过网上转账的方式输入了这家公司的信息并转了钱，但今年2月15日和3月15日，他要给 Renew Quebec 机构分别转账500元的时候，都不小心在点收款人选项的时候按到了这家催债公司的名字，把总共1000元转给了这家公司。这是个错误， Lydia 承认说，因为他的名字刚好就在所有收款人的第一个。原先他以为这家公司会承认收错了钱并把钱退给他，因为毕竟他并没有欠这家公司任何费用。但后来他的丈夫 Tim 才发现事情比他们想的要复杂得多。他们总是挂断我的电话，他们总是把我们打发走， Lydia 解释说，他们一直在跟我们拖延。 Tim 表示，有时他们还不接电话。这对夫妻在经过2个月的电话沟通之后，始终没有拿回这笔钱。他们开始怀疑这家公司是否想吞掉这笔钱。在媒体尝试联系之后，这家公司的总部没有回应电话和邮件。媒体后来还去找过该公司位于蒙特利尔的分部，员工说需要联系总公司。不过不到24小时后， Lydia 就收到了这家公司发来的邮件，说正在给他退款，应该几天之后就能够收到。对于这次经历， Lydia 表示，以后还是要核对银行账单并确保转账正确。他们夫妇俩希望其他人都能从他们的失误中吸取经验，一个案件点错，钱可能就回不来了。BC 省一名司机把座椅放血，腿上放有毒品，由驾驶员辅助技术保持车辆运行，遭到高速公路巡逻人员的拦截，被控多项罪名。警方发出警告称，驾驶辅助技术并不能完全控制车辆，司机不能放任车子自由的前行。据 Global News 报道，来自帕斯维尔 BC 公路巡警的 BC 省皇家骑警警员与欧申赛德分队的成员一起回应了一份关于本田思域在跨里坎湾北行19号公路上不规律行驶的报告。警方在一份新闻稿中称，4月14日晚上10点，警方在库克西路附近拦截了这辆汽车，并在车内发现了2名男子。警方指司机是一名亚省的40多岁男子，他的座位完全倾斜，膝盖上放着吸毒用具，并表现出身体受伤害的症状。警方补充说，30多岁的乘客来自该地区，身上也有少量的粉末，怀疑是芬太尼，他因未被执行的逮捕令而被捕。警员表示，据信司机在车辆行驶时似乎没有用人手对车辆进行控制，而是使用了驾驶员辅助技术功能来保持车辆行驶。 BCHP 温哥华岛发言人托尔伯伊说，当我们看到逐渐转向配备驾驶员辅助技术的车辆时，不幸的是我们遇到了这种类型的情况。
BCHP 在一份声明中表示，尽管有这项技术，还是想提醒司机，无论驾驶员辅助功能是否自动启用，他们依然需要专心，并依然对车辆的安全运行负责。根据 BC 省机动车法，该车辆的司机被控多项罪名，包括驾驶时没有付诸应有的注意，他还被禁止在24小时内开车。好了，以上是本期港闻播报的全部内容，感谢大家的收看，我是 Cherry。 如果您喜欢我们的节目，欢迎您点赞和转发我们的视频，我们下期节目再会。